佛光山寺创办人星云大师祈祷文：慈悲伟大的佛陀，是日已过，今天已经过去了，我无法停止时间轨道的转动，但我祈求你，佛陀，让我觉悟无常的真谛。我无法追逐日升月落的脚步，但我祈求你，佛陀，让我认清生命的价值。在这过去的一天里，我有不断的妄想无明，我有不断的烦恼鼓动，但仰仗你的慈悲威德，借由你的智能教导，我都安然地度过去了。愿我从今而后，如脚良道路，绵延人间的好因好缘，如甘泉雨露，灭却有情的热闹疲惫，如丛林老树，庇护众生的清凉自在，如日月星辰，照亮一切迷途的众生。慈悲伟大的佛陀，是日已过，在今天这么一个夜晚，我感到生命岁月的迅速飞逝，如少水鱼。在如此短暂的时光里，我对无常人生感到多么无奈。只有祈求你，伟大的佛陀，让我拥有平等的心怀，宽恕侵犯我的仇敌，让我拥有感恩的心怀，报答帮助我的朋友，让我拥有贪惹的心怀，内观自省我的缺漏，让我拥有精进的心怀，奉行你慈悲的教诲。慈悲伟大的佛陀，感谢你的教导，让我抛弃仇恨的刀剑，享受清凉的法喜禅悦，让我卸下执着的枷锁，给我身心的自在解脱。慈悲伟大的佛陀，是日已过，命亦随见，祈求你的地，从今以后，让我能够无诸恐怖，无诸颠倒，无诸忧恼，无诸噩梦，仰仗你伟大佛陀的加持，让我能够和你共眠共起，享受无限的喜悦，让我能够找回真实自我，拥有永得生命。慈悲伟大的佛陀，请接受今晚弟子的祈愿。慈悲伟大的佛陀，请接受今晚弟子的祈愿。